雪木奇缘，偏又遇着他。爱受得好，恨恨两字已相言，轻将言言消中人。心有灵犀一点，虽初见易相投。你那玉是稀世奇珍，岂可人人皆有呢？乜嘢稀世奇珍？我话呢个啊，废物就真。众将听令，只要活召魂，勿要死之龙。四将军，杀奔从营去啦！子龙随我清烟火，焉能背叛何丹？大哥，待小弟去至梁军阵前，见机行事。是，丹招魂，奉命保护家眷，边战边走，不料被曹兵冲杀，今得见夫人，陈阵是王天，你有喂，王将军，你保定有子闯出重围，得见他父，我纵死也瞑目啊！将军，我已就交头了啦。我的天啊，翻到嚟啦，翻到！我老娘佢睇唔见啦，急死人啦！老娘莫急，老娘莫急，我铁牛再没有亲娘哩。陛下，那唐朝和尚，你话众人还要进朝，似这般美男子，若能与他相亲，定当招聚亲王，称誉公。就是你，既欲提金躯。师父被妖怪捉走咗啦！翠姑西行去，三界元祖化功，化身千眼虫阿妈咪。